所谓的富二层，富者富也，长居富二层，必出富二代，自己富不算富啊，子孙后代富那才叫富。地下二层啊，阳光明媚，推窗进。哦，我看出来了，李先生确实是对房子可能一点兴趣都没有，他是对人感兴趣。要是我拿不到钱，从明天开始我就天天来。如果真的让房店长独挡一面的话，那你我将来啊就没有什么生存的空间了。既然没法战胜外星人，那就当他的宠物好了，要不要一起食虫了吧。他们俩谁宠谁呀？不难过啊，就是没当入门过。我也是情感真的。中天娱乐台周一至周五晚间10点，永庆房屋安家。